首先，我们第一个要介绍的是森林线哈。森林线的定义是说，森林能够生长的一个界限。那通常我们是用最暖月均温10°C 当做一个分界的指标。好，所以呢，之前也有介绍过，大家那个在讲气候的时候有说啊，台原哦跟富极地气候的一个分界就是最暖月均温10°的等温线。那另外山区也会有类似的状况出现哦，像这一张图啊，还蛮明显可以看到森林分布的界限就到此有一个明显的一个界限，虽然呢不是很均匀啊，就看这边有个分界很均匀，然后这里又多了一重，好，这边也有多了几颗这样子哈。不过大致上这个界限就是10°左右的一个界限，好，再上去呢树木就不太容易生长。好，基本上大致就是最暖月均温10°C 当做一个分界。那接着另外一个比较难一点的叫做雪线。雪线它的定义呢是终年积雪的一个下限。好，终年不会融化的雪哦，常年积雪哦，是指不融化的雪哈。好，所以呢，在冰河地形的地方，我们也有讲过，冰河地形的地方，这里有一条所谓的平衡线。平衡线呢，这条线画出来的意思就是说，上面是冰雪的一个堆积带，好，就是说在这条线以上的地方啊，雪是不会融化的哦，不会融化的哈。那这条线刚好就是下的雪降雪量跟融化的雪量达到平衡的一个分界的位置。在这条线以下的地方呢，就是说雪下来，雪还是有可能会下，但是会融光。好，会融光，所以它是冰雪的一个损耗带，它比较低一点的位置，然后会就是随着季节变化而有溶解损耗的一个状况出现。所以这一张图，这个是非洲的吉利马扎罗山，那我们可以很明显看到有白色跟非白色，有点绿色的一个分界，但是这一条线并不是所谓的雪线哦，这个大家要来了解一下。好，那我们说雪线的定义是常年积雪的下限，所以吉利马扎罗山上是有一些冰河的。好，它山上是有冰河，虽然这几年因为全球暖化的关系，所以冰河的后退速度是蛮快的，可能已经不是很多了。好，那吉利马扎罗山的这是比较早期一点的照片，然后这个白色跟非白色的界限其实会是这个里哦，会是如果对照左边的这张图，就是在边缘的这个地方，因为你看到白色有可能是冰的位置哦，所以它不是终年积雪的这个分界线哦，所以这边有点差别，跟大家讲一下哈，就是说白色跟非白色的一个界限，往往就是冰河的末端，可能是端气的一个位置。如果是冰河来讲，就是端气的一个地方哦，所以不是哦。好，雪线的位置是在平衡线的位置。好，平衡线以上。好，平衡线以上的下来的雪就不会融化，好，下来的雪就会慢慢转变成冰河的冰。那雪线以下的地方还是有冰和冰的存在，但是下来的雪会融光，会融哦，所以平衡线以下会融，平衡线以上的雪不会融，这一条线才叫雪线。白色跟非白色的交界应该是端气的这个位置，所以不是白色跟非白色的地方就叫雪线。所以这张图我们看得出来，很明显的白色跟非白色一个交界，但是那不是雪线，所以课文的叙述可能会有点误导大家，请大家特别留意一下哈。单从一张照片，你做山上覆盖白白积雪的这张照片是没办法判断出精确雪线的位置哦。好，因为你看到白色有可能是冰和冰的颜色，而不是雪的部分，所以大家不要搞混了。那接下来呢，雪线的考试呢，其实还蛮多的，特别是在强调雪线的高度变化，在大考中也曾经考过，所以这个它比较难，请大家用心的来学习这个雪线的高度变化。理论上，雪线的高度变化会受到气温的影响。赤道地区雪线高度应该最高，2级最低，就是说以海拔来讲啊，这里的最高最低是讲海拔，因为赤道地区最热，所以雪线呢一定要在很高很高的山上，可能5、6千以上的山上才看得到。
但是2级因为很冷，所以雪线的位置可能是海拔0公尺，海拔0公尺就可以看到雪了，终年不融化的雪。好，所以呢，一个是赤道地区可能5000公尺以上才看到终年不会融化的雪，但是2级呢可能0公尺就会看到终年不会融化的雪，所以这是理论上雪线的高度变化。好，受到气温的影响会有纬度的变化，但是实际上的雪线高度变化并没有那么单纯。实际上的雪线高度变化会像下面这张图，好，下面这张图的显示，可以发现呢，2级地区当然还是比较低的，然后呢，到了高纬的地方，不是2级的地方是比较低嘛，哈，然后呢，到回归线的地方最高。那赤道刚才说赤道应该雪线最高，但是没有想到赤道的雪线还比回归线的地方来得低，赤道的雪线位置还比较低哦，海拔还比较低哦。那到底为什么会呈现这种波浪形、双峰形的分布呢？是因为雪线的高度变化，除了受到气温的影响，还会受到降雪量、迎风面、背风面、向阳面、背阳面，还有地形的影响。好，那我们仔细来分析一下降雪量哈。赤道地区因为降水量，降雪其实是降水的一种哈。好，降雪量比较多回归线的地方，因为副热带高压长期的笼罩，所以降水本来就比较偏少一些，所以降雪量赤道比较多，比回归线多，因此雪线比较低。那为什么下的雪多？这个雪线就比较低呢？当然，除了第一个原因，直接的原因下的多嘛，所以覆盖的面积当然大一点。再来，第二个原因是说，白雪的阳光反照率是非常高的哦，阳光反照率非常高，所以绝大部分阳光都被反射掉，那地表能够吸收的热就比较少，所以积雪呢也不容易融化，所以下的多，分布的广。然后呢，白雪又会反照，所以呢，地表呢不容易被加热，所以雪线的位置呢就比较低一些。那回归线的地区啊，刚才提到降雪的量比较少，降雪量少，所以呢，它的雪线位置啊，因为覆盖降雪降下来的少嘛，所以覆盖的位置就比较少，所以反而在回归线的地方的雪线是整个地球上最高的一个位置哈。好，那接下来还有顺带一提啊，这个旁边的高度数值，这应该写错了啦哈，这个高度数值应该写错了，没有这么低啦，没有这么低。好，所以呢，这样子直接对过来的话，反而说赤道地区2000公尺以上就有雪线，这不对啦哈。好，这不对。旁边的数字我们忽略它，看这个图形就好了。再来，迎风面跟背风面也有差哈，迎风面下来的雪比较多，所以雪线就会比较低。好，这个我们回到前面的降雪量的部分就可以理解哈，下的雪多，雪线就会比较低。然后背风面呢降雪少，所以雪线就比较高，所以这是迎背风的一个差异。甚至呢，背风面可能还有焚风的出现，温度比较高，所以雪可能也会融化的比较快一些。再来呢，向阳跟背阳面。这也是这张图啊，为什么画这样倾斜的一座山呢？你可以看到这个山北半球的这个山南面呢，靠近低纬地区的南面呢，雪线比较高，然后北面呢，靠近高纬地区的雪线比较低，这跟向背阳有关哈。向阳面呢，照射的比较多，照射到比较多的太阳辐射，所以气温比较高，雪线也会比较高。所以你看北半球南边的雪线就比较高一些，然后背阳面呢气温比较低，所以雪线会比较低，好，靠近北面的这个地方雪线就会比较低一些。再来呢，这个原因呢，这是写出来哈，北半球南坡雪线比较高，这是北半球的山，南坡是靠近赤道这个地方，所以雪线位置比较高。然后南半球就会反过来了，南半球的北坡雪线会比较高，因为南半球的北坡是向阳的那一面，然后呢，背阳的这一面雪线就会在比较低的位置。好，再来最后一个是地形，可能会有点小小的一个影响，虽然都是在山上啊，但是一座山总是有地形比较陡峭的地方，跟地形比较平缓的一个地方嘛，所以地形陡峭的地方啊，积雪就容易滑落，那滑到比较低的地方就容易融化，所以不容易保存，所以雪线就会在比较高的地方。这只是一个小小的差异啦，陡峭的地方积雪容易滑落，所以不容易保存这些积雪，所以雪线就会在海拔比较高一点的位置出现。
好，所以绝大部分呢考试比较容易爱考的是 A、B、C 这3个部分，那猪这只是一个小小的其他因素啦哈。好，那血线的补充啊，我们就讲到这边。接下来我们要讲的是台湾的植物分布。